一头狮王在自己的领地上巡视，来到了领地边界，便开始发出怒吼警告的讯息，这是他们表达领地归属权的信号。不要小看了这种似乎不起眼的嚎叫声，在空旷的环境当中且顺风之时，能传达7、8公里远。此举能够有效地恫吓意图侵犯的其他雄狮，因为狮王的领地之间都有一定的边界线。比如眼下这一头雄狮就与刚才的狮王相邻，它同样是在自己的领地上巡视，并且释放出标记领地的重要讯息。留下气味作为标记是雄狮最常用、最直接的手法。他在刚才听到了对方发出的嚎叫，而在不久之后就走到一边，跟着发出同样的讯息，同时也是在集结自己的兄弟共同巡视。原来他们是一支由2头壮年雄狮组成的联盟，兄弟俩掌管着附近20平方公里的领地，在领地内食物充足之时，各方的首领几乎不存在纷争，彼此都有一定的共识，不会随意侵犯对方领地。